现在一推行西方民主的地方，它不是走向光明，它是走向混乱。相反，独裁是来源于民主的，它是来源于在民主的那个社会出现战争的状态下，它进行投票，它选出一个独裁者。所有的一个中国人，我们基本上都是讲孝道的，都是要讲孝顺。西方人没有，西方老说他的国家政体透明，你就问问他党务透明，老说西方财产公开，你问问他西方要求党员公开，就是美国独立时候的独立战争最初的他那个旗帜，我可以告诉你这个旗帜和东印度公司的旗帜一模一样。所以我们作为我们这个党来维系中国的政府，首先就是我们，就是这些核心资产在你民族手里，你发达了以后，这些财产带来的财富增值都在你民族手里。你不要讲应试教育的能力，会解题不出错，那是多么好的工程能力。我们现在中国搞工程就是比外国强，我们女性就业比例世界最高。女性就业比例最高意味着什么呢？在同等人口下，我们的劳动力贡献力全球第一。西方奉为圭臬的选票制、民主制与多党制的前世今生到底是什么？在光彩的政治幕布之后，又有哪些黑暗的隐秘？为何没有遵循西方道路的中国，却是风景这边独好，亿万人民正团结奋进，共同建设美好未来？到底什么是中国复兴之路的内在政治经济逻辑呢？全球视野，家国情怀，欢迎收看本期的青年网络公开课。在浩浩荡荡的时代潮流之中啊，社会秩序呢总是处于变迁之中。千百年来，智者们所苦苦追求的呢，就是去解答国家兴衰浮沉背后的秘密，但每每无法达得共识。那么，看似普世真理的西方民主和多党制的背后，真的是那么光明无邪吗？由共产党领导的中国，从革命到改革，从积贫积弱到大国崛起，其背后又经历着什么呢？在错综复杂的大国棋局中啊，我们究竟从何而来？未来又将走向何方呢？今天我们就请来了来自于学霸世家的中信改革发展研究院资深研究员、著名媒体人张杰老师，请张老师为我们来解读中国崛起背后的政经逻辑。有请张老师。张杰，中信改革发展研究院资深研究员、资深媒体评论人、著名政经作家，曾出版过《霸权博弈：独立视角透视全球幕后体系》、《资源角逐：世界资源版图争夺战》、涨价的世界，通货膨胀是财富再分配的游戏，房市解析房地迷局，信用战全球历史演进原规则与房市楼市实力本质等畅销书籍。大家好，今天的话呢，由我来给大家讲，就是中国为什么能崛起。其实很多的时候的话呢，一涉及到中国为什么能崛起的时候啊，很多人就搞得是莫名其妙了。因为按照我们能经常看到的是什么，我们这个国家政治制度也落后，原来经济的话呢，我们的市场也不够发达，我们市场有这么多的缺陷，有这么多的腐败，对吧？我们的制度有这么多的独裁，都是外头宣传的。但是为什么中国崛起了，而西方的他的好学生印度，对吧，说是最大的民主国家，一直徘徊的。而且美国推行民主的地方，大家可以看，它实际上在现在一推行西方民主的地方，它不是走向光明，它是走向混乱。这个的逻辑是什么？实际上这个的逻辑实际上是非常清楚的，只是说的话呢，一般人不给你讲清楚而已，或者是说有些人被西方洗了脑，有的根本没有看清楚这个到底中国崛起是为了什么。今天就跟大家讲，中国能崛起有它崛起的道理。首先的话呢，我们就是说从这个制度开始。
大家讲这制度的时候，基本上一说起来就中国没有选票。你看你这事儿没有选票，那个事儿你没有普选，你这没有选票就没有一切，没有选票你就没有权利。但实际上这个选票的由来啊，第一句话要问你的是什么？选票是否等于真理？你的真理是否可以选票选出来？你真正一个大家走向光明什么？我们要选择的是你走向一个真理的道路，而不是走向大多数人选择的道路。这是很重要的一个命题，这是他不给你讲的。怎么走向真理？其实的话呢，西方啊，他是认为选票是能投票投出真理来的。为什么说能投票投出真理来呢？我们从大的角度来讲，大家可以看啊，西方基督教的传统是什么呢？对于教义如果不能决定下来的话，是投票决定。你要知道，对于一个有信仰的人，这个教义啊，等同于真理。实际上西方的话呢，那个教义它最后有争议都是要投票的。这是西方最开始的选票，就是说我投教义。第二个投票怎么产生真理呢？那可以跟大家讲，很多人民主你别的感觉不到，但是在西方你会感觉到陪审团，就是陪审团决定你有没有罪的时候，证据足不足的时候，陪审团来投票。就是在西方是什么概念？看见你这个人有很多嫌疑，是小偷，那么怎么办呢？我可以起诉你，到了法院，陪审团，你把这各种疑点讲给陪审团，然后陪审团投个票，你是否有罪，你是否是真干了这件事。在中国的话，你要跟换句话说，你叫选举小偷啊，看见他有疑点，大家投个票选举他到底是不是小偷，中国人绝对不接受。在西方的话他接受，他叫新政，他还有一句话叫做陪审团永远正确，谁质疑谁藐视法庭。陪审团永远正确来自于哪儿呢？你可以注意到，他就法庭开始的时候，所有作证的人包括所有陪审团的人，他都要把这手放在一个圣经上进行宣誓，就是我做出我这个判断投下这个票是得到了上帝的启示，内心确信。这就叫新政，内心确信，他可以不管你任何的证据，我只要内心确信就行。这个内心确信来自于哪？来自于上帝的启示，神。其实在他唯心的里头的神是真理，你要真正想明白，就是他就认为的是什么？投票要产生真理，而中国的传统是认为投票不产生真理。这是很重要的一个环节，就是说你要认识一个事物的时候，要认识它最基本的逻辑理论基础是否能被这个社会接受。咱们再看第二个部分，你这个投票的话是否就等于民主。实际上真正最早说的民主啊，大家把民主的概念很多时候就对应到说你跟独裁跟集权的对立，其实民主的对立面在当时古罗马古希腊产生的时代，它的对立面不是独裁不是集权，相反独裁是来源于民主的，它是来源于在民主的那个社会出现战争的状态下，它进行投票，它选出一个独裁者，在特殊状态下交给人独裁权。而民主当时建立起来是什么？是从他的元老院诞生了平民院。民主的对立面是贵族政治，对应的是什么？是分封，就是分权的分封。而民主呢是集权的，他要把权力集中起来来治理这个国家，所以那个的话呢它叫民主。实际上是什么呢？就是说对于民平民有做主的权利和机会，但是这个做主的权利的机会不光表现在我能投一个票，它更多的要表现在什么呢？我这个平民有一个上升通道，我在平民当中的能干的人能对于这个国家和民族的前途发挥它的作用，怎么让最能干的人上，这是它的这一个制度的精髓。就是我这一个制度是否能走得更先进，实际上我们反对的是什么？是阶层固化，是你的平民有上升通道，而上升通道的时候能让你平民当中的精英去做主，而不是说简单的说的话呢一人一票。但是这个选票的作用啊
大家可以知道，就是票选作用它其中也解决了一个问题，确实是可以使得有些精英的话通过投票很年轻的就选上了。当时的话，其实中国的科举制度也是让年轻的这些精英能上来。西方的话呢，选票制度它的好处的地方是什么呢？解决了一个年轻人迅速上来的机会，就是说很多时候的话呢，大学毕业开始从政，开始竞选，你要原来的社会活动足够的话，那么你从竞选开始呢，你从一个社区竞选，你就能开始崭露头角，很重要的条件。但是它的问题是什么？其实大家有没有想过，如果我这个你有钱了，大家说我们一起投票把你财产分了会怎么样？大家想过吗？这时候的话呢，我就是投票把你财产分了，每其他人都得利，就是把个别人利益牺牲了，这事儿怎么办？所以说很多人就拿出来了，说了这个有契约精神呢，对吧？你他的私有财产要保护啊。但是我换句话跟大家讲，你的契约精神，你的私有财产保护建立在什么呢？建立在国家的法律体系之下的，对吧？你有这法律体系，有私有财产的规定，有的那物权法，有这个合同法，你才有这些所谓的契约，有这些财产权利。而实际上呢，你真正的民主社会的话，我法律我都可以改呀，我都可以投票啊，我可以投票在法律上我去剥夺一些人。为什么你不能剥夺？这个背后是什么？那么给大家讲，这个背后是信仰。你要没有了这信仰，别说中国，国外也一样剥夺。希特勒当选是民主社会当选的，希特勒杀犹太人，剥夺犹太人的财产，全部经过了民主的选票，全都同意。为什么你在希特勒的条件下能同意呢？因为基督教认为犹太人就是邪恶的，所以他投这票他不觉得有问题，而其他人要投这个票的话，那不成。你干了这些邪恶的事儿，将来你不是上天堂，你是下地狱，所以人家就不投这票。所以这投这票的背后是什么？你要知道，选票越普及的时候，背后的价值观起到的作用越大。包括在西方，如果选举，现在是你可以注意，所有的选举都要回应一下，到底支持不支持堕胎？为什么这么敏感？因为按基督教的说法，受精卵就是生命的开始，堕胎跟杀人似的。所以在天主教那个教会的话呢，那个堕胎是完严格禁止的。在这个状态下呢，你实际上就得回应一下，而且这个你的态度直接影响到选票，有巨大的关联性。背后对应的是一个普世价值，这价值是普世的，就是他们说的普世价值，就是实际上是一个价值观，而他这个价值观未必对于适合于中国人。我就可以讲最简单的例子，中外的信仰的差别。所有的一个中国人基本上都是讲孝道的，都是要讲孝顺父母的。西方人没有，没有赡养老人的义务，不讲孝道的。实际上我们知道，我们讲华夷之辩的时候，在周礼里头讲什么叫华，尊礼的，守孝道的叫华。你如果要在中国选举的时候，你去指责这个人不孝，我估计他就选不上，对吧？他是个不孝的人，那你肯定选不上。在国外的话，没人去挖你孝不孝顺，你没看见吗？他选举的时候他不挖这个，他背后对应的是什么？是一个社会价值观。而现在的话呢，你的社会价值观如果很流失的话，都被西方所左右的话，所以他特别希望 你变成普选，他的价值观做主。这样背后是什么呢？是宗教势力、价值观、文化很深刻的博弈，不是简单的说你这个选票的博弈，这个的博弈会比你想的更为深刻。所以在这个是否你采取票选政治的时候，你一定要想着你这个世界是怎么博弈。而这个票选政治的普及跟基督教有关，跟基督教控制价值观有关，它在控制价值观上来体现我的教会的实力，就是我教会的什么样的价值观来决定你符合我教会的价值观的人能当选。这就是他的这个票选的真正的核心，真理来源于哪儿？你没这个真理，你这个社会走不上光明。
下边我们再讲党制的问题。很多人的话呢，都在讲多党制怎么样光明，有竞争，有什么很光明，光明的很。但是呢，我要给大家讲，多党制实际上比你想象的黑暗的多。对于党争的问题造成了什么混乱，中国历史上研究的非常清楚。所以过去的时候，做一个党字是很不好听的，堂屋下边一个黑字嘛，就是堂下黑，就是等于你在一个屋子里头干黑事儿，他这党字这么来的，就是你一说起来就叫结党营私。后来西方提出他的什么政党概念等等等等，但是政党甭管你怎么提，多党制有一个前提你跑不掉。这个前提是什么呢？可以跟大家讲，这前提就是党务必须高于国家。西方老说他的国家政体透明，你就问问他党务透明不，对吧？包括这次特朗普的竞选，他的党务都是不透明的，他党务中间矛盾好大，差点给他造成了巨大的影响。当时的话，奥巴马能上来也是他的党务中间的那个操作，当时奥巴马当时未必能赢，他有什么特别的票。而这个党务完全是对外不透明的。你就想，老说西方财产公开，财产公开，财产公示，都是对公务员说的，对选举的那候选人说的。你问问他，西方要求党员公开不？很多人说中国的话，我们不公示财产不够光明什么的，我就说了，你看看西方党员公开吗？你要中国的话跟西方制度照搬，我就说官员该公开，党员不公开，党员全都能保密，你看着那个老百姓干不干？党务不公开。而且党务不公开的背后还一点是什么呢？就是党务必须高于国家，党务要在国家之上。你如果国家能对党务进行侦查的话，那对不起，马上多党制变成一党制，在野党和执政党是没法玩的，知道吧？我在野你执政党天天拿着国家机器侦查我党务，我党务完蛋了，在野党一定是死的。所以在这个背景下这多党制是怎么玩的呢？党务就是要高于国家。我们可以看到的话是谁犯禁谁要死。历史上是什么？尼克松犯禁了，他水门事件的时候侦查了一下他的对手干嘛，对吧？马上有申猴出来了，一定让他要死，一定要下台，就党务是不能公开的。所以在整个多党制里头，各种的利益交换都在他党务里头，这而且他党务中间的话还有各种游说公司。而且再进一步来讲，他对于党员没有什么要求，我要加入哪个党是哪个党给我利益，我就是哪个党，随便可以换嘛，对吧？所以他在这个党务里头再怎么样的时候，你外头是不知道的。把这事儿第一看清楚了，看清楚了，我就再跟大家讲，党务如果不公开又高于国家，那我维持这个党务，我维持这个党的纪律靠什么？那要靠一把刀，你必须要有强制性的暴力，否则你党务立不住。那强制性的暴力是什么？说不好听了，恐怖组织。你可以注意到很多原来的恐怖组织最后都形成政党啊，这个政党很明显。而且你要讲恐怖组织形成政党，你把它揭露的比较清楚的，你现在有些在权上的不好揭露，揭露的比较清楚的，我们可以看看纳粹，他的盖世太保是干嘛的，他的那个党务的那个什么党卫队是干嘛的，他有一个很严格的恐怖组织在他的里头，他才能建这个党，这是非常重要的前提。你把这个前提认清楚，才能认清楚他这个里头是到底是干嘛，他的党务是怎么维持的，就是他在西方的时候他这种黑箱去怎么维持这个利益分配，那么必须后头这把刀是很清楚的，他才能维持得住。而且他把他现在的国家的公开的暴力、公开的司法、公开的刑事手段给你限制得非常死，
然后把你变成什么呢？没有死刑，不能刑讯逼供，然后有沉默权。那意味着出了什么事儿，你抓到那个直接的小打手，你根本不可能往上深挖什么东西。他如果不配合要往上招供的话，那对不起，如果要是党务来处理你的话，那我可以告诉你，恐怖组织来搞你的话，不但有死刑，还有酷刑，还有株连，全有。你就想想吧，你出了事儿，你就自己都背走，不要说这后头的。所以你要了解这样的一个运行规则。这个运行规则实际上的话，在希特勒时代吧，希特勒揭露的非常清楚。然后我们再进一步讲这个运行规则是怎么玩的。就是说，你在一个社会，如果是两个政党，每个政党背后都有这一把刀，那么意味着什么呢？你的选举不可能和平交权。这两把刀啊，一定选举要见血。就是美国来推行民主的时候，一在哪个地方形成多党制，马上形成内战。为什么呢？每个党务后头都有把刀，每个党背后都有自己的维持自己的那个党务纪律的那个特别组织，你想让他能交枪吗？那一定交不了枪。只有一种情况可以，就是我们虽然说外头好几个党，但是我这个刀啊是一把刀，也就是说的话，我服务的是一个统治者，那没有问题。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你跟两个党随便玩，背后统治者是我一拨人，你们前面随便你两个党玩，两个党你们有几个党，你们互相替啊，互相带啊，没关系，背后我还有一套系统。其实你要说起来的话呢，你可以看美国啊，如果看美国历史，你翻过来看是什么呢？就是美国独立时候的独立战争最初的它那个旗帜，我可以告诉你，这个旗帜和东印度公司的旗帜一模一样。在此之前不久，东印度公司被国有化，所以这个背后的是什么样的人？实际上是一拨人。所以再如果再早，东印公司这拨人，你别说是什么荷兰的、英国的什么的，就是维京海盗，获得了欧洲这些国家的授权，特许经营权，建立的这些公司。你把这段历史都了解清楚，包括美国在当时的独立战争的时候，法国给了多少支持，那么背后就可以知道这个东印度公司背后又是怎么回事。包括他这个竞选的时候，现在美国抬得非常高的说华盛顿两届就不当了，你还可以去搜一下，搜到什么呢？华盛顿当时为什么说不选了呢？是法国国王上了断头台。就是你把这些历史时间对起来，你一看就明白了。而且后来法国国王上了断头台以后，那个华盛顿就投向英国，签了一个结伊条约，把又大大的卖了一把，结果的话呢，美国舆论大哗。把这个过程你可以去搜结伊条约，四点水的结，伊朗的伊，都能搜得着。其实对于一个国家和民族啊，它面临的更大的问题是什么？更大的问题是这把刀有可能不是你本国人，是外国人，外国控制你这把刀。最明显的我可以告诉你，一个是汪精卫政权，一个是满洲国政权。汪精卫政权的话，你如果把汪精卫当时制定的这些宪法拿出来，这个多党制拿出来，这个政策可以说是教科书式的范例。但是为什么我们说汪精卫是伪政权呢？原因很简单，汪精卫里头的那个整个的党务控制着一把刀，76号全部被控制住，他自己的这些所有的在台上这些人的人身安全都没有，所有的统治者人身安全都没有。你要再说满洲国就更是这样，搞的君主立宪。但是为什么说满洲国是个傀儡国家呢？就是因为他这个整个控制他政党控制这个国家的背后这个刀是日本情报组织，是土肥原这一波人。你再强大，等于你的神经中枢是被别人控制的。甚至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印度，印度人说我英国退出宗主权，和平解放，然后印度的政党起来接位了。但是印度背后那把刀是谁啊？还是英国人。
英国人的话呢，我直接要靠军队来去统治，来去管理这个国家，它的费用太高了。但是我背后的情报组织能控制这个国家。你的国家是否有真正的主权？某种意义讲，可以跟大家讲，没有。中国为什么能崛起？首先一个最重要的情况，就是说什么呢？我们党是我们民族的，控制了国家全部的主权。我们跟美国的后来的那个战争，我们跟日本的抗战，实际上把美日俄在我们国家的情报组织的势力全赶出去了。这就是中国你为什么能起来，就是说你要如果是幕后组织来控制这一个国家的话，他一定让你多党互相制衡，以后谁也不能挑战他的幕后权力。但是你一旦变成一党的时候，以一党为主导为主体的时候，那么他会挑战你的幕后权力，你的幕后体系是控制不了的。对于一个国家来讲，首先是什么？你的核心权力属于你本国，属于你这个民族。你没这个前提，你的国家的话想发达发达不了。包括英国好多退出的些英联邦成员国，但英联邦成员国的背后，他的这个些政党背后的这把刀，党务这把刀，以及财富这把刀，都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中国的政治优势，首先就是我们的独立。就是大家总讲三权分立的好处，是能各种权力之间互相制约，对吧？你怎么不说各种权力之间互相打架呢？对不对？你各种权力之间互相制肘呢，互相拖后腿呢，对吧？你这种多种权力另出多门，每种权力背后必有自己的利益屁股，它的中间的话是有一个效率问题的，就是这个效率是完全不一样的。你不要觉得是另出多门就腐败少了，另出多门互相串通一样的，尤其是他的党务承载黑箱的时候，他的串通不是在你的那个政府层面，是在他的党务层面，你什么都不知道。而且尤其他最后的刀还是那一把刀的时候，对不起，那中间的那个跟你这个权力多门的话都是一样的。虽然我跟大家讲，你能看见这么多腐败的时候，某种意义上讲，你该庆幸是什么呢？在我们这些国家，你想非法想得到利益，想鱼肉这些百姓得到利益，你还是非法的。你可以指责他是腐败，而你在西方国家，他通过各种规则来把老百姓的利益鱼肉走了，他都是合法的，你知道吗？一个盘剥的那个剥削的社会，他的统治者去获得财富的时候，永远都是合法的，没有一个那个统治者是要获得财富是非法的，你明白吗？所以这个事儿，你大家要想明白这个逻辑。中国你看似有这么多腐败在那指责的时候，实际上你这个社会比人家要好。人家的话呢，去剥削利益的时候，你根本指责不了人家腐败，人家全是合法所得，这才是真正的核心啊。你能指责人家腐败的时候，说明这社会你还有希望。等你指责不了他腐败的时候，你才知道你是彻底的被剥削到底层，这就是这个差别。这就是一个社会的政治制度的最根本。中国的政治制度实际上是有优越性的，你没有这个优越性的政治制度，中国根本起不来。我们再说经济问题。经济问题是什么？就是我们中国经济的核心是什么？第一条就这个，核心资产的坚守。是什么概念？就是你们国家的最核心的资产是不是你本国国民的？这个非常重要。印度的问题是什么？英国人退出了，和平退出，但是印度当时被殖民了几百年，印度的所有有价值资产都是在英国名下，
你看英国退出的时候，他那个资产还给印度人了吗？没有，他的核心资产还在英国人手下。你说是独立了，说是民主了，你的财产不是你的，你民主了，你独立了，你还是给人打工的。只是说的话，我拿这些财产的时候，我去进行一个政权管理，服务于我这个资产的时候，我成本比较高，让你去服务了，我成本低点。而中国的核心资产是怎么来的？国有化。不要讲国有化，说都剥夺了什么中国的一些什么老百姓的财产，不那个地主都是勤劳的什么什么的，这是小部分。大部分是什么？外国在华的殖民财产。我们当年1945年的时候收回了这些租界的主权，但是没收租界的产权。我们当时作为一个半殖民地半封建的社会，我们呢有三大权利是开放的，一个是筑路权，一个是关税权，还一个是矿山开采权。我们的矿山都是外国人手里的，你的关键的道路是外国人手里的。你比方说北满铁路、中长铁路，对吧？那个包括京汉铁路，铁路的产权也是人家的，你的矿产产权也是人家的，核心的工厂的产权也是人家的。你就知道我们在真正国家国有化的时候，通过这个革命国有化的时候，吃的大头是谁？你真正一个国家的工业资产远比你农业资产值钱，而且在你核心工业区的这些土地原来都是叫做租界，后来这些土地都被外国人产权占了，就是你的核心城市的土地和你乡村土地比嘛，你乡村土地后来是地主的，你这个城市核心土地是谁的，对吧？你那上海的外滩的土地是谁的，对吧？你那个武汉的那个临江的那些土地都是谁的，对吧？你就看看这些核心土地都在谁呢？最后我们国有化全都变成中国的，就是这些核心资产在你民族手里，你发达了以后，这些财产带来的财富增值都在你民族手里，甭管你是国企还是什么，肉烂在锅里，非常重要。这个是中国崛起的重要的前提。你像那个现在拉美不行了，说拉美化，为什么？就因为他当时的债务危机，国家的核心财产都卖给外国资本，没有核心财产了，你这国家怎么起来？而印度这些国家的话，它核心财产早就是外国的，它从来没有属于过它，你怎么起来？而中国的话，核心资产都在，这是第一条是。第二条是什么？就是说我们要讲中国教育水平极大的提高，一下子从基本上是文盲居多数的社会变成了现在什么呢？大家不光是都识字，而且最关键的是我们的数字能力、工程能力都比外国人强。我们虽然说现在老人说中国没有创造性什么的，说都是应试教育什么的，但是有一点我跟大家讲，你不要讲应试教育不是能力，会解题不出错，那是多么好的工程师素质啊！我们现在中国搞工程就是比外国强，为什么？会解题不出错啊！我们的数学能力都很强。我们总说德国的那小孩都在车库里可以车车床，那是原来的机械时代，而现在到我们的数字时代是什么？是数学要好啊，对吧？我们的数学好的话，你那可以注意到中国的数学基础教育是全球最好的国家。基本上一个特点是什么呢？你家要装修，我可以跟你讲，找个农民工来，你给他那个图，照图施工，没问题。你在国外是绝不可能的，国外能看图的那是工程师，工程师呢还画不了图，还要来配一个绘图员，基本是这么个格局。差别在哪儿呢？就因为我们的初中就要学几何和三角，国外是选修的，不学的，所以你学了几何三角你能认图啊。你的数学好的时候，尤其现在我们是数字时代了，你的编程、你的计算机、你的那个数码分析你全部起来了，就是你的数字能力
在全世界一流的，你有全世界最多的高素质的可以做数字化社会的人口。你印度的话呢，说它人口强，它最多会比英语比我们会的多点，但是我们的英语教育也搞得很厉害，数字人口的普及率没有一个国家能跟中国比。而且很多的那种数据，你要说是要看按计算器，我还可以跟大家讲，你要看按计算器的时候，你看这个数据有时候没有感觉，你只有脑子能算这个数的时候你会有感觉，不一样。这个也是中国很核心的，就是要双职工。我们中国进行了什么？全球最好的妇女解放，也就是说我们女性就业比例世界最高。女性就业比例最高意味着什么呢？在同等人口下，我们的劳动力贡献率全球第一。你可以知道什么？就是说你老说中国的话，这个人口老龄化啦，中国的那个比印度比年轻人口少啊，但是的话呢，他们的女性都不工作的，对吧？包括日本这种发达的国家，女性一结婚可就辞职回家了，都是不工作的。而中国是双职工为主体，女性当家庭妇女的是少数，而且老人的话呢，还要给子女带孩子做贡献，国外绝对没有老人给你带孩子的。你把这个算上，你就知道他的这个整个的社会这些劳动啊，因为的话呢，你让你父母带孩子，在中国绝对不算 GDP， 在国外的话要算 GDP 的，包括你那个老婆在家干家务，他都给你要算点 GDP 的，所以你就知道他的服务 GDP 好大，而中国这些都没有，他的单位劳动力人口密度比世界都大，这是带来的什么？你想嘛，他等于翻了一倍嘛。那个女性都工作，尤其是在数字时代，她对于体力需求低了以后，女性的那个劳动她能跟男性的劳动的差别减小。就是说中国为什么你创造这么多双职工的工作是很重要的。而对于中国来讲，我们还要讲什么？就是这个地缘的资源的充足。地缘资源的重组为什么对中国大呢？那就是可以大家讲，苏联的解体是给中国释放了巨大的资源。俄罗斯的大规模的卖石油，苏联的话呢，从一个世界顶级强国退化到一个资源国的状态。这种地缘的改变，你得不到这么多的能源供给的时候，你就想想，如果中国这时候还要消费这么多油，谁卖给你？多少钱卖给你？怎么卖？对吧？这个石油价格得涨成什么样，我们受得了受不了？你经济有这资源没有？把这都看一下，看完了你就明白了。就是你发展的时候你要吃到多少资源，任何一个经济体的崛起它一定改变一个什么呢？全球资源分配的一个格局。而这个你全球资源分配的格局，谁给你提供这个资源？对吧？实际上的话呢，就是俄罗斯提供了这个资源，只是说俄罗斯的资源有可能它油没直接卖给中国，它卖给欧洲的多，但是欧洲空出来的份额变成什么？中东的油就可以卖给中国了。否则的话，它总有这么大的缺口，你撑不住的。就是这种地缘政治、地缘资源的重组，也给中国带来了巨大的，包括现在我们提“一带一路”。一带一路是什么？就是原来的话呢是个海权称霸的世界，而这一带一路带来我们的什么？这个陆权实际上在世界上变得越来越重要。它的影响是什么呢？那可以跟大家讲，以前海权能带来影响世界，它最主要是海运很便宜，整个的物流要靠海运。而现在的话呢，我们的人流我们不是靠海运，我们有高铁，对吧？那是陆地的。我们的能源流有特高压电网，还有石油管道。那么能源流、物流基本上的话呢，就是陆地输送的成本比起海洋来讲不高了。再进一步讲，我们到了信息化社会，你就这么讲，我们一说起来，你在海上有网吗？对吧？你的整个信息网络的建立主要要靠陆地，陆地的布网，海上没有网。海上的话你要拿海事卫星通话贵死了，
而且它的容量非常有限，你不可能像现在这样的数字时代的生活，对吧？所以这个就是很显然了，陆地上是干嘛的？就是整个陆权和海权的格局也在改，而这种格局上的话呢，对于传统的一些陆权国家是非常有利的。而这时候的话呢，对于世界来讲，分成三类国家：资源国、制造国、金融国，就是很多国家它退化成资源国，而原来的西方强国它空心化变成金融国，它靠金融为生，而整个的制造都到中国来了，中国是世界制造的核心了，对吧？它实际上是变成什么三类国家的一个博弈，就是它整个世界它完全重组，而中国能成为制造的大国，那么就像我们前面说，你的劳动力的提供，你的人口素质，对吧？你的核心资产都是关键性的因素，这是中国真正崛起的需要。在这样的一个背景下，你可以理解我们这个国家它在现有的这社会整个的大格局下，它从政治和经济都有重大的变化，就是我们在现代的信息时代，其实对于中国发挥了更大的活力。它的活力体现在哪儿呢？体现在管理成本上。就是一个国家和一个社会，你到底多发达，是否能发达，有多强大，很大的程度在于什么呢？你的管理成本有多高。你的管理成本如果大量的下降，那么你作为一个大国来讲，你的规模效应就起来了。以前的话，经济学从来不区分你的国家的体量的大小，而现在完全不一样。我们因为有了网络，有了大数据，有了这些技术手段，管理成本急剧下降，那么背后对应的是什么？规模效应成倍提高，规模效应起来了。而规模效应一按起来，那么你国家的社会总效率大幅度提高。你可以注意到是什么呢？前面是大国解体的时代，一直解体到苏联，然后后来就是大国崛起的时代。为什么？对你这些大国来讲，你的管理成本下降得很快，而且这种管理成本的巨额下降，它另外带来一个什么呢？就是原来老指责中国这是什么？这计划体制不好，计划体制管不过来，对吧？但实际上你对一个小的企业来讲，它都是计划的。你的计划体制能做多大，实际上是跟你的管理成本能有多低是有关的，和你的管理手段、管理效率是有关的。你有了网络，有了现代的信息技术手段以后，管理的成本、管理的效率跟以前大不一样。所以你的在你的经济体当中，你允许的计划部门比以前的数量多得多，规模大得多，这是真实的核。在以前你根本管不了的事情，现在都是在网络大数据库其他你都可以管。这时候你的计划经济可能会比你原来想象的更具一些优势，因为它的体现了计划的效率，且体现了计划的规模。所以这些都是造成中国一个崛起的原因。所以大家就可以明白，我们的政治制度、我们的经济制度和我们的地缘环境变化都给中国带来了巨大的崛起能量，而且这种能量还会持续的发生作用。所以我们对于中国的未来，你的信心是来自于你看得清楚，看清楚的中间的逻辑。今天就给大家讲到这儿，谢谢大家。好的，非常感谢刚才张杰老师啊，给我们带来的内容量非常大、含金量非常高的演讲啊。那我们相信在场的观众朋友们和我都从中学到了很多。那我有几个小问题想要跟您了解一下啊。那似乎勤俭节约一直是咱们中国的一个美德，这个国人就有这种多存钱、少消费的这种观念。那么根据一个媒体发布的信息呢，说是中国在世界收入储蓄排行榜上已经排名第三，而美国呢是同期排名最低的。那您怎么看这个中国人这么爱存钱这件事儿？并且您觉得这个新常态下我们中国人爱存钱的这个观念会有所改变吗？
这么讲吧，那个美国人在历史上也是爱存钱的，但是他后来的话呢，不爱存钱了。我们其实老讲一个段子，讲什么呢？讲中国老太太和美国老太太的故事。对对 对, 对吧？中国老太太的话呢，攒了一辈子钱，到临死的时候呢，我买了一个房子，对了，买个房子，然后就哎呀，他说我是那个感谢人民，感谢党，我终于住上好房子了。对 对, 对。而美国老太太呢，她很年轻的时候呢就贷款买房，然后到老了的时候呢，就说把那个房子还清了。然后就说：“哎呀，得感谢上帝！你看见没有，我就有房子了，我房子我钱也都还清了，而且人也住了一辈子了。对，人家后来人家比较就说，中国老太太跟美国老太太比，美国老太太多住了一辈子的房子，那是对吧？但实际上这个背后啊，讲这个故事的时候呢，其实还要再引申一下来讲，为什么讲呢？就是说，如果大家都想当美国老太太，都想的话，我能贷款去买这房子，但对不起。”房子是一所一所建出来的，对吧？对，你房子不可能从未来穿越到现在，没错，对吧？所以当时中国讲这个故事讲的最多的时候，是导致的结果什么？房价暴涨，后来的话就开始限制贷款了，对不对？你可以讲这个故事，那我们就给你盖房子，那你就你来不及啊，房子一个个盖的呀，所以它就有一个过程。实际上这个过程当中的话呢，是谁攒钱，谁先买房子。中间决定的价格是什么呢？利率。如果像美国现在利率是零的时候，大家当然我先弄房子了。但是如果利率很高的时候，我肯定想的是什么？我先攒钱。而且如果是利率很高的时候，意味着什么呢？你现在先贷了款买了房子，可能你一辈子给银行打工也还不起钱。而相反，你利率很低，同时又通货膨胀率很高，我拼命的攒钱，我攒着钱的一辈子的话，我房价越攒，房子越涨，最后我发现我攒钱赶不上房子涨，我买不着房。其实前边的话呢，我们的那个房子的很多社会矛盾，不就是因为你攒的钱买不上房，对不？对对。实际上是决定什么？就是这一个国家在世界金融体系当中的地位。所以我们是希望中国在金融上能强大，所以我们可以不攒钱了。而美国的话呢，它这个提前消费，你消费到透支的时候，它也有它透支的问题。你不要以为美国人没攒钱，他攒钱是间接的。你可以注意到美国这么大的低利率啊，对外都说挤了中国，中国是最大债权国，实际上呢真正挤的是谁啊？挤的是他的养老金。他的美国人的这个养老保险啊，只让买这些债券，而且按照当初的设计是高利率设计，大概是5%的利率下，那么意味着什么呢？我25岁工作，65岁退休，40年，我总共呢交了10几万美元的保险费，这时候保险费能增值到30几万美元，那么我在退休的时候，我再不断拿这个钱，还有利息够的。而现在呢，你如果是利率几乎为零，基本没有增长，那意味着10几万美元和30几万美元有个巨大的缺口，这巨大缺口它补不上，就变成的话呢，国家必须要再发国债来补。它实际上现在陷入了这么一个恶性循环的过程中。你不要讲的我们中国老百姓的这些储蓄攒的这些钱，它没对应于财富，因为你攒的这些钱，我们在建设过程中就有款可贷，对吧？对。我们中国人民是在攒钱，但是我们的国家在投资，我们国家是用这个攒的钱投了资是什么呢？我们建设了我们的整个的基础设施。中国这些基础设施没有你这种攒钱的省吃俭用的搞出来的话，那么的话呢，中国不可能有现在这么多的社会积累和发达。那么你中间的话呢，你这里头跟你老百姓攒钱是有关的。你要没有这个银行都没有这些货币储蓄，你想想我们这些工程建设的贷款找谁贷啊？就是老百姓的这钱呀，要是都不存银行也不攒着，那咱国家这个发展这个基金还是有一部分缺口的。就是说我们国家的一些发展的信用哪来嘛，对吧？你要是成体系的去看，你就知道中国这么样攒钱，实际上美国人挺疼的。他为什么疼呢？我们一年的积累率大概是40%，美国一年积累率1%，意味着什么？我们攒一年钱，顶他攒几十年钱。你的社会的财富的迅速积累，是你国力增强很重要的手段。我们不要讲老说 GDP 是什么？是你今年产了多少。嗯，但你今年产了多少，你花了多少，剩了多少。因为现在中国的话呢，它真正虚弱在哪儿呢？我们的 GDP 现在说是世界第二了，对吧？而且呢是2个日本了，但是我们成为世界第二才几年，
对，所以你是好多时候我们来比一个公司的实力的时候，它不光要比你每年的增量，也要比你这些存量。对，而你存量现在我们攒得很快，一年赶了好多年，实际上让很多国家呢实际上是压力很大的，有一种危机感啊。对，咱们发展太快了。对，好，那说了这么多有关于经济学的问题啊，那我们也知道张杰老师呢是出身于学霸世家的，您的父辈和祖父、外祖父都是咱们国家中科院的院士。那么张杰老师这个家庭教育啊，非常观念很重，平常在微博上包括微信上也经常分享一些您自己的教育心得。那您能跟我们谈一谈有关于素质教育和快乐教育您怎么看呢？素质教育和快乐教育啊，其实这么讲吧，其实你要如果讲到这个问题的话呢，第一呢，我们的快乐教育呢，很多的呢鸡汤呢，它给你扭曲了，它把快乐呢建立在于不学，就是你学的少就快乐，包括还有那个释放天性，人的天性是什么？可以跟你讲，首先是好吃懒做，对不对？然后能不学，不劳而获，对，这是一个快乐。但是你要想的是什么呢？怎么能建立更高层次的快乐？那么这高层次的快乐在于哪儿呢？在于你的学习过程中的话呢，你能通过学习获取知识、获取真理，通过你学习能竞争胜利，对吧？那就像你比赛你能打赢，你那种快乐，对不对？所以这个事儿的话呢，就是说你在快乐上的话呢，你首先你要看你是低层次的快乐还是高层次的快乐。现在很多的所谓的快乐教育都变成不学教育。然后素质教育呢，前面我也说了，你看你怎么去定义这个素质。现在很多素质教育把素质定义得很歪的，你比方说你会弹个钢琴，会打个高尔夫，会骑一个马，都叫做有素质。包括北京的一些重点中学也在招什么马术特长班、高尔夫特长班，最后变成什么呢？你会发现这些素质啊，都是基本上是贵族素质，对吧？你得钱堆出来，你没有钱的话呢，平民是没有的，对吧？另外的话呢，我前边刚才讲座也说，你说你是应试教育吧，但是你会解难题不出错，最好的工程师素质，你怎么能叫他没有素质呢？对吧？所以他对于这个素质的定义是有问题的。你就是说的话呢，你在很多的高考工厂里头，他没有的那种创造性的那个教，确实有问题。但是呢，你把他完全的这种应试能力，这种解决难题的能力就叫做没有素质，问题很大。实际上我一直在讲，对于孩子来讲，现在的问题是什么呢？我如果做一个比较，就相当于你啊，你任何一个有兴趣的事儿，你要变成职业都很痛苦。就相当于你弹钢琴喜欢音乐，或者是你喜欢下棋，你要知道职业棋手啊，一定是要打手板的，要很残酷的，要当小棋童的。他必须在很少年的时候把你的这个厌倦期度过，包括弹钢琴、拉小提琴都要打的，都是有很残酷的一段。你把这个残酷的厌倦期度过了的时候，你会很快乐，能欣赏音乐之美，你能探索真理。但这个厌倦期你要没度过的话，你永远是厌倦的。现在的问题是什么呢？我可以举个例子，相当于你要想培养职业棋手，你不是让他很小的时候变成小棋童，让他经过一个残酷训练，把他的那个整个的能力打开，包括弹钢琴，把弹出钢琴的美感来，那时候你都让他打酱油。到了十几岁了，这时候我给他集中起来，像高考工厂一样，你拼命弹钢琴，拼命下象棋，我想让他变成职业棋手，你说可能吗？这是真正的问题。就是大家知道，你要下职业棋手，你原来都是在业余环境下混的，你到了十几岁了，我给你怎么去培训，你都到不了职业棋手了，你错过那个阶段。所以在这里头很多鸡汤其实对于这个孩子的成长啊、教育啊，它实际上是有问题的。所以它造成什么呢？你那么样的培养，可能你能培养出业余高手，对吧？你永远成不了那种职业性的大师，就是这种差别。你包括你像弹钢琴，成人也可以学啊，对不对？你兴趣你去学吧，但是你永远成为不了大师，你错过那个阶段，补不回来。这就是现在的那个很多教育的问题。那听了这个张老师的回答呀，那我们在座的各位，相信和我一样，都有一种感觉，就是我们要拒绝这种乌鸡汤，坚决的是摆正素质和快乐的位置，找准真正什么是素质，什么是快乐，对，就是去坚持快乐，去更好的去培养自己的素质。那今天在场的各位同学们啊，也有很多话想和张老师沟通，
让同学们有什么问题想问一下张老师呢？好，请这位同学。张老师你好，我是中国人民大学经济学大一的同学，然后我想问一下，就是现在盛行的新自由主义，它主张市场化，但是市场化改革在中国是一个有争议的问题，很多学者对它是褒贬不一的。那么我想请问一下张老师，就是您认为市场化改革在中国的崛起以及它后续的发展中应该起一个怎样的作用呢？对这个问题啊，其实这个自由主义啊，它实际上它有一个命门。你可以知道，最早的自由主义的奥地利学派呢，就败得很惨，对吧？奥地利学派败得很惨的当时的背景是什么呢？金本位破裂，就是在一战后的金本位破裂。它的实际上的自由主义的前提是什么？你的货币呀、是跟黄金挂钩的，不是有人能参与的，对吧？你现在的话呢，你把自由主义都自由了，我就问你的央行能不能自由，你的货币能不能按照自由的发行呢？其实央行的话是各国要博弈的，它不光是经济问题，也是各国的政治问题。你如果央行发行货币的话呢，它有考量，它有它的取向，你的真正所有的经济的最核心的什么，就是货币。而货币的话你会发现都是自由的，都是市场的，你到央行这儿呢，那个出现了一个黑洞，这就是真正对于自由主义者啊，他真正面临最大的问题。而且这个自由主义者还面临的问题是什么呢？在我们的整个国际市场上，它的规则制定者、裁判一起也下场游戏的，所以这样的话呢，你自由能自由到哪儿去？所以它自由主义者它能解决一定的问题，但是呢，它不是能解决全部问题的。尤其是你作为一个市场来讲，你的市场规模、市场边界、市场规则等等怎么去制定，而且你的市场当中的那个货币极大的决定了你的市场的流动性、你的市场的价格，那么这些的话呢都不是你能控制的。所以这个自由主义的话呢，它是一个很美好的理想，但是它在中国为什么老提自由主义呢？一旦在中国提了自由主义，那意味着什么呢？就是你国家主权不参与的时候，它把这权力让渡给货币权，就是谁有货币权谁来统治你。那么这货币权呢，在全球化的时候，那么我们可以知道基本上就让给美国，因为有个蒙代尔不可能三角，那个资本开放、汇率和你的那个独立的货币政策，你三者不可同时兼得。那意味着什么呢？你这全球化了，你资本项目你早就算不开放，它也有很多那个绕开的手段，对吧？你的汇率如果是不稳定的话，你国家不好搞，但是中间的话呢，那意味着你的货币政策就完全就不是由你来说了算了。好的，非常感谢张杰老师给我们带来了这么丰富的知识啊！我相信现场的朋友和我一样，都对政治和经济啊有了更深层次的了解，同时呢，也对中国的发展和自身的未来有了更强的信心。正像一位学者曾经说过的，要了解政治和经济之间的关系，要理清他们之间的关联，找出症结远比开出药方更重要。而这呢，正是今天张杰老师做的这个政经逻辑的演讲的宗旨所在。让我们再一次感谢张杰老师的到来，同时也感谢现场的朋友们能来到我们的录制现场。我们下期再见。